要来看到其他消息咯，伫婚姻有一个作品呐，做要将近40年的这个老老师傅啊，伊对这景点架啦、用火烘火笛啦、钟孔啦、调音甲雕刻，拢是一手包办的。啊，即马会晓安尼做，转台湾嘛是剩伊一个人俩。下手亲手做出来铜箫，本初简单却真轻易人感动的音乐，伊是中秀手工铜箫制作行家黄雕庆。唔然为选择低矮品质，用火烘笛、烘软孔，全部拢是一手包办。更加重要的是，爱上做好的铜箫，将音调啊上准。像安尼规矩拢做好啊，对不？你一定要调音啊，嘿，你要调音啊，啊调到准，你才可以上架，才可以出，才会使卖啊。啊，你若无准，你搁较少人嘛买买。除了有基本的手工技艺功夫，黄雕庆嘛讲，过去全台湾有将近40件的作品啊工厂，不过大部分受到景气的影响停止营运，加上大陆品啊进口台湾嘛造成真大的冲击。大陆品啊入来，那以咱目前咱台湾的笛子的原料哦，咱讲实在是输大陆的原料，输咱台品啊无意思。除了进口底下影响到国内做手工动手的工厂，黄雕庆更加烦恼的是手工技艺传承问题。虽然目前家己的囡仔慢慢接手咧做，不过因为有一挂传统的技艺是需要经验去累积，唔是一时中熟练上手，嘛需要政府单位的推广，让这项要流行的手工技艺继续流传落去。记者吴宏，今日报道。